有人。每天吃独食还嫌不够辣，今天给你辣个够够的，让你解解渴。再给你加两个小米辣，让你一次性辣个够。我最爱吃的鱿鱼，这老婆太好了。这天天吃独食的习惯什么时候才能改？每天吃独食的习惯还是改不掉，今天给你下点猛料。老公吃饭啦，开心吧，给你做你坚持的棒骨。太开心了，老婆真好。我喜欢吃鸡蛋，有酱棒骨还不满足，还要吃我鸡蛋。这老婆厨艺还真不错。不错吗？我等会吃。鸡块都在里面，吃一口吧。我真不错。吃饭啦！很好吃的，一人两只虾，你先吃，我去洗个青菜。青菜有什么好吃的，你洗了就自己吃吧。这个蟹棒不错，看一下还有没有，还藏了那么多蟹棒，只给我一个，我再找找，帮你都吃完了。就知道你喜欢吃独食，还好我留了一手，等下看你吃完芥末什么表情。每天都吃独食，给你多加点芥末，看你下次还敢不敢。好吃的，鱿鱼。放下，还是改不掉你这吃独食的习惯，一会儿让你吃到怕。
你不吃？吃。你们太多给我了啊！人都给你了，我吃馒头吧。这个老婆真不错。这是龙虾吗？还是皮皮虾？龙虾是我的，是你的皮皮虾。老公，我给你订了，你最爱吃的鸡翅在厨房，你去端一下。对。对。我还是带走吧，我不放心你。让你抢我龙虾吃，我给你加点猛料，再给你来点自制可乐。吃两个，你选哪个？我海鲜不吃，我傻吗？老板给你吃。选了不要后悔啊！后悔是狗。你就等着当狗吧。怎么都是空壳，又被套路了。你吃吧。你这个套路。哼，小狗别说话。